我要去这附近的一个小镇，叫做达冈港，我觉得名字特别搞笑，达冈港。这边有一个西蒙波利王老的雕像，但是我想说，桑塔马尔塔这一个小地方怎么会有呢？咱们来先跟桑塔马尔塔合个照一下。买了，只要他说跟原住民有关的，我就会买账。海呀！这个看浮潜也太硬核了吧！这个沙滩它就是水直到人了，超级的近，感觉都没有什么过渡哎。租了一个小船开呀，咱们走起。我现在在哥伦比亚的北边，叫做桑塔马尔塔的一个城市，看得见我吗？这个地方就海边，再往右边一直开就是委内瑞拉了。昨天呢，我租了一个自行车，今天咱们就是要去委内瑞拉，不，我们要去那个海边，去什么委内瑞拉？我要去这附近的一个小镇，叫做达冈港，我觉得名字特别搞笑，达冈港。然后呢，我现在住的这个地方是一个 Airbnb， 是一个居民区，因为这个地方它虽然也是一个游客地方，但是没有像卡塔黑纳那么的有名。废话不多说，出发啦！但你看这个小城市吧，很漂亮。它应该算小镇吧，我觉得不是很大城市的规模。我看看当地人买早餐，我也来看看他们吃什么。好了，buenas。Mira uno avena y una igual que ella。浅尝一下当地人吃早餐，这个小摊我感觉就是哥伦比亚版的早龙，就是燕麦加什么水嘛混在一起，喝起来就是粘稠的。然后一大早他们这边超热嘛，就是喝冰的，而且他们这边主要洗澡。我昨天在 Airbnb 我说没有热水嘛，他说我们这边不洗热水，因为很热，所以你洗什么热水？我说行吧。不过大现在12度，然后这边的话是30度，所以是我为什么跑这边原因。一个炸面饼没有什么味道。我刚刚去买那个早龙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这自行车是你吗？我说是。他说因为你现在在这边，我们人会帮你看着，所以你就可以这样为所欲为。但是你平常如果去买东西的话，你车要锁起来，不然你这车子就推着就走。我说好的。然后你看我现在在哪里拍视频？早龙这个对面就是一个广场，这边有一个西蒙波利王老的雕像。波利王老他在整个南美中是那个解放作用起到关键作用，所以在整个南美，比如说哥伦比亚就很常见。但是我想说，桑塔马尔塔这一个小地方怎么会有呢？于是我看了一下这个字，穆里奥尼桑塔马尔塔，所以他是在这边去世的。然后刚才火速查了一下，他那时候这边生病了之后就写了遗嘱，把这些尸体运回委内瑞拉。所以呢，这边桑塔马尔塔就是他去世最后一个地方，而且他之前生病住的地方，现在是床啊那个家，现在改成了一个庄园，就是一个博物馆，可以参观。今天来不及了，我等下过2年去看一下西蒙他之后最后待的地方，因为他虽然是一个那个解放南美运动，就是很伟大很牛啊，但是他死的就是。很凄惨，很孤独。然后往前就是海滩啦，但这不是我要去海滩，这个只是市区的一个小普通平常的海滩而已啦。我肯定是要去那个更好的海滩嘞。等一下你们看一看吧，有一种厦门的感觉，出门走2步就是海滩了。哇，好多船啊，在这边看日落阳挺不错的。OK， 这边的海滩也是那种不能下去游泳的，也看得也不是很清楚。咱们来先跟桑塔马尔塔合个照一下。这个做的还蛮好的，这个主要是显示它这边主要特色。那这边是海滩喽，然后这一个你猜什么？它就是原住民的房子。这一个包包就是他们原住民这个包，你在路上看到很多人背这个包，但是有些人一看就不是原住民，就是那种普通哥伦比亚人，他们就喜欢背这个包。像我那个朋友包了，他也不是原住民，但他就喜欢背这个包，因为这种是有一种原住民的精神、他们的文化、他们的传承，反正就是类似于我们喜欢少数民族的东西一样。然后整个哥伦比亚不是很多原住民吗？他们原住民也是有区别的，然后他们这些原住民的穿着啊、习俗啊、语言啊都是不一样的，就是跟我们中原真的很像，很神奇的。我很感兴趣这些原住民。出发！这像不像我们中国的县城？我感觉我回来上劳了。逐渐出城，这市容市貌一下就变了。怎么感觉这么荒凉？现在出城了，现在开始正式上山，还有短短2.8公里。但是我看到山路是弯曲，我要累不行了。加油，小黑！老天来，终于要下坡了。现在的痛苦就是等回来时候快乐，但现在快乐就是等回来的痛苦。先让我享受一下。我要飞得更高。海呀！这应该是个拍照打卡点。当，好多卖小贩的，但这些我不感兴趣，因为我终极目标是那里。当。哇，今天还是看起来非常不错。I like。到了。好了。这里应该是潜水非常不错的，这边好多那个海报啊，不海的壁画，上面就关于潜水的。哇，小美人鱼。时隔多久了？我就问你，时隔多久了？我又回到了海滩上。好像不是很久，上次在马拉嘎好像也就上个月的事情。但是反正我就是喜欢海呀，一见不见我就心里难受。我点了一个牛栏的狗狗，你看这摆盘多漂亮，上面这个狗狗摆的多漂亮。
然后在海边怎么能不吃鱼？点了一个炸鱼，它这边的鱼都是那种刺比较少的，所以在海边的话，你就多吃点鱼，多吃点那个虾，或者多吃些鱿鱼。我看这一边目前的海前面全部都是船，都没人这边游泳或者是那种晒太阳什么的，所以这边应该主要就是一个passive by 经停的地方。要游泳的话，应该是去那一边，就是船比较少的地方。Amiga, tiene ají。哥伦比亚这边做鱼，我主要看到的方法都是一个烤跟炸，好像没有那种蒸鱼或者是炖鱼，很少见到，而清蒸也没有。是他们不会吃这个吃法吗？还是他们觉得不好吃？吃了饭之后，他们说海洋上有很多船，我就问他说在哪一个船可以带我去那种比较好一点海滩嘛？因为这个海滩不是全部都是船嘛，然后他就跟我说旁边有一个叫做布拉雅格兰德，那个挺不错的，但是那个没办法浮潜，因为我来这边就想要看小鱼的嘛。然后他说你得要去另一个海滩，我说那怎么去呢？怎么去吧？问了一大堆，然后他跟我说还有个团啊什么七七八八，反正一共就是50米，他带我先去 snorkeling 半个小时，然后带我去那布拉雅格兰德，我这边躺着休闲，然后想要什么时候回来直接回来这个海滩，我都可以骑我自行车回家了。所以这样的话就是加上七八，我想一下哦，真的很便宜，因为这个价格在圣达马达的话是250米从圣达马达出发，所以就是信息差学起来，同志们在国外就是这样省钱的。其实在国外只要你语言通的话，你肯做攻略，你可以到了目的地之后，在这边特别多那种旅游东西，你可以这边再报那个团去浮潜啊，去什么潜水之类的，你不用在国内就先报好团，因为他们肯定很多到中间商赚差价。当然啊，你得要是喜欢自己做攻略，加上你喜欢开口问，你加上你的英文是还可以的，或者是你会说当地什么西班牙语之类的，不然的话你在这边一问三不知，他们也会给你那个大加价的。买了，只要他说跟原住民有关的，我就会买账。这个看浮潜也太硬核了吧！他那个船把我们拉到这个河边海边，就是在石头这边，然后我们就停下来了。于是我们开始超。2分钟嘛，我们就到了这一次他们住宿推荐的那个布拉雅格兰德。这个沙滩它就是水直接到人了，超级的近，跟人都没有什么过渡哎。搞个躺椅坐一坐吧，只要5米哦。租了一个小船，kayak，咱们走起。让我们荡起双桨，这船儿飞不来。咱们就是乘风破浪，咱们就是轻舟已过万重山，咱们就是勇敢安坚不怕困难，咱们就是爱拼才会有。一个人旅行真有意思。我现在坐在躺椅上，旁边那个姐姐她现在去骑摩托车了。我发现她是我刚刚在来的船上那个同一个人，我就说，哎，你是哪里来的？她来自布格拉曼，我可以看地图上挺近的，但他们是开车来的10个小时。然后他们开车来的，他们今晚也住在圣达马尔达，我就说，那是不是可以顺便晚上把我捎回去呢？他也很好心的说，当然可以啊，所以等着看我的自行车能不能放在后座上，如果放得下，我就可以正回去，我就不用苦哈哈提回去了。然后前面这个姐姐，我刚刚问她女儿鞋子哪里买，因为她买的是那一个，就是个鞋子，就是这种在海里面可以走路的鞋子，我觉得很好哎。她来自画红点的这个地方，San Agustin，All the way up 来到圣达马尔达，我们相见。刚刚那个姐姐她是布加拉曼嘎这么近，这2个地方的人，布加拉曼嘎跟San Agustin，我们在圣达马尔达相见，这就是缘分。